天热没胃口，试试这个酸辣土豆粉。碗中放葱花、蒜末、粗辣椒面、细辣椒面、白芝麻、花椒粉，淋上热油，再放2勺生抽、3勺陈醋、1勺猫油、盐、鸡精、白糖，水开煮土豆粉，煮好后锅下凉水，盛1勺煮粉的汤道里，把煮好的粉一放，条件好的来点花生和香菜，酸辣过瘾。